3月22日11时许，湖南常德驾驶人欧阳某驾驶小型轿车在高速公路行驶，突然一块长方形状的物品由对向车道从天而降飞了过来，正好砸到高速行驶的相继的小型轿车上，车辆挡风玻璃被砸碎，车身不同程度受损，所幸没有人员伤亡。根据线索，交警立即调取附近路面监控摄像，最终锁定湘恩号轻型厢式货车有重大嫌疑。随后民警联系到湘恩号轻型厢式货车的车主，并要求其通知车辆驾驶人刘某驾驶车辆前来接受调查处理。目前刘某因驾驶机件不符合技术标准的机动车负此次事故的全部责任，欧阳某无责任。